大家好，今天呢很开心受到安博机电的邀请，来试用他们最新发表的这一台 AD1080 Plus S。那么有在看频道的朋友们都知道呢，我自己啊是 AD1080 Plus 一年多的这个使用户。AD1080 呢，当初我是安装在我的 T2 上面，而这台 AD1080 Plus 呢，服役至今一年多的时间啊，它的表现一直都是相当的安定，而且呢也是相当的让我喜欢。那么最近安博他们推出了 AD1080 Plus 的这个进化版，就是我手上的这一台 AD1080 Plus S。现在呢，我们就马上来开箱看看它到底有哪些进化地方，还有呢它有哪些特点吧。那么在打开包装之后呢，我们可以发现本次的这个 AD1080 Plus S 啊，它在大体上的整个配件跟它的内附的这个盒装内容呢，跟 AD1080 Plus 是相差不远的，它一样是相当的丰富，给你的这个前面的线头、后面的线头、电源线、GPS sensor， 还有就是它的这个含麦克风的收音感知的线控器，再来呢就是双镜头跟主机，还有它的一个镜头环、主机的固定配件、说明书、贴纸跟它的这个背胶跟螺丝包，还有一个果冻套。那么这些配置啊，看起来跟1080 Plus 相差不多，但是其实这里面有一个相当重要的产品更新，那就是所有的接头啊，全部都已经升级为这种更加耐用、更加耐厚、更加抗干扰的这个镀金宝马头了。这也是本次这个 AD1080 Plus S 它的一个升级的要点。那再来一个大家看不到的地方，也是本次升级的重点呢，就是这个主机内部已经改采了超级电容。超级电容是一个非常好的东西，它也是未来的一个趋势，它可以有更好的这个耐用性，而且有更好的稳定度。这次这个1080 Plus S 呢，不但采用这个新的宝马头，也采用了超级电容，同时呢 TS 马流啊、星光级夜视镜头，还有大光圈、广角度等等，这些都是一应俱全，跟它的1080 Plus 是相同的。那这个镜头的部分啊，基本上看起来呢也是跟1080 Plus 是相同，但是呢一样升级了这个镀金宝马头。整体来看呢，其实大体上啊，我觉得跟1080 Plus 是差不多，但是它的整个升级基本上都是比较偏在内在的部分。那除此之外呢，本次还有一个地方我觉得是比较可惜的地方，就是在它的主机的部分，因为这一次这个改版啊，它并没有把主机做一个全面性的更换，因此它的主机啊依然是不具备这个防水功能，依然是要靠这个很贴心附赠的这个果冻套套上去，来让它达成一个防水的效果。那如果可以的话，依然是建议他们下次安博可以考虑一下，把这个主机的防水性能稍微做出来，让它整个整体的耐厚条件更加的强悍，更加的好。那这一次呢，安博对于这台1080 Plus S 啊也是相当有信心，过往的所有的这个品质问题啊，或是稳定性问题都有做很大程度的提升，因此安博呢把这个保固期从一年延长到两年，让大家有更安心的一个保固条件。那现在呢，我们就废话不多说，马上下楼去把这台机器安装上车吧。好了，现在呢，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把小六仔的这个前后椅垫、还有侧壳跟油箱都给拆装完毕了。那么这一次呢，拆的时间又更快了，因为呢，这半年来啊，常常对小六仔这样拆拆装装，整个拆装过程其实我已经算是非常的顺手了。所以说不用多久时间，我就把它整个拆个精光。那现在呢，我们要做的呢，就是要找电，就是要帮这个新的安博的记录器来接电。那接电方式呢，我决定沿用就是天蝎座之前的接电方式，使用车尾的这个选配接头。那这个车尾选配接头该怎么接呢？它其实这上面会有这个防水塞，一开始大家拆的时候呢，就会看到它这个防水塞是塞在这上面的，然后呢四个孔都是这样子，像底下这两个孔一样，它四个孔都像这底下两个孔一样，都是密封起来的。你就拿一个像是那个铁丝，直接把这两个有线的这两条呢，把它给戳开来，戳开之后按着这一边，然后往后拉，
就可以把这个头给拉下来了。那么把这两个防水塞给拿掉之后呢，紫色的是正极锁头垫的正极，然后绿色的呢是负极，接着我们就照着接就可以了。那现在呢，我就来接一次给大家看，接完之后呢，大家以后在装设行车记录器其实就会相当的快速。那么2021年的这个选配接头啊，我记得没错，好像是移到这个地方来，就不用再拆右后的这个侧壳来了。那我的这个是2019年的，它就是要拆右后的侧壳。好，那现在呢，我就来接一次这个用车尾选配接头接行车记录器的电源给大家看。首先呢，像 AD1080 Plus S， 它这个呢是有三条线，一条是接电瓶的，一条是接锁头的正电，一条是接负极。那么负极呢，你可以去接电瓶，也可以去接这个选配接头负极。那么我们就是看紫色这条呢，就是 60R 的这个正电。好，那我们就是它这边有个 pin， 直接对着这个 pin 插进去就可以了。在这之前呢，我们先把这个夹组合一下，好看是哪个位置，是这个位置。那我们就跟着这个洞进去，跟着它这个洞来顺进去。然后呢，负极也一样，因为我想说负极接这边就不用再另外去拉了。 OK， 你就这样子把它穿进去。线穿好之后呢，正电对正电，然后把它插入，它这个有点紧，用力一点插，好，插进去了。负电对负电，它这个行车记录器的线头啊，厂商多半会帮你镀好这个焊锡啊，然后让你比较好去做这种插电引电的动作。好，我们用尖嘴钳把它插入到定位，插入到定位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接头给把它合起来。接头合起来之后呢，我们就是直接把原厂的这个防水塞塞回去。来，塞回去，这样子呢，它的这个接线就完成了。那么我们就把正极这个电瓶电的这个正极的部分呢，我们再把它引电回电瓶的正电去。好，我们这样子就已经把这个线给接完了。在线路接完之后呢，我们就是可以看一下线的这个走位跟你要摆放的位置。像我就是已经选好了，我要摆在后侧壳这个地方。等一下这个线组呢，我就是直接在这边稍微把它固定一下，后侧壳就把它盖上去了。那么在整个线都接好之后呢，我们就把它接上主机来大概测试一下。我们就把电源给打开，然后确认一下主机有没有过电，主机有没有正常的亮起来。好，现在因为那个镜头那一段还没加，就会写说镜头遗失。这是1080 Plus S 它的一个自动的侦测功能。那我们就再把这个电给关掉，看它会不会自动关机，就是代表它的这个电有确实接对。OK， 它正常的这个自动关机了。好，那现在呢，这个电没接错，我们就可以开始来把其他的这个配件镜头来一一安装上去了。现在我们就开始动作吧。好了，在经过一个多小时的这个奋斗之后呢，我们成功的把这台安博的 AD1080 Plus S 给安装完成了。现在呢，老样子，我一样是先把线给接起来，然后等一下做个测试，没有问题之后呢，才会做最后的这个收束。在后镜头的部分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安博1080 Plus S 的这个底座啊，它跟阿春斯这短排架附的这个行车记录器底座大小基本上是一模模一样样的，好像就是原本就是为了这个安博的这个底座开发出来的一样，吻合性非常的好。接着呢，就是走这个前镜头跟线控器一样，从这边等一下呢，我也一样会在这边打这个束带，让它跟原厂线组一起走。接着走这边车台内侧下来呢，一样走在这边来。那线控器的部分，我一样是把它固定在我的这个三角台下，让它的这个三角台位置啊比较简洁一点。
那么本次这个线控器一样是有这个紧急锁档，然后还有状态指示灯跟这个麦克风的这个设计，所以说尽量把它装在一个收音比较明显比较好的位置。那再我们来看一下前镜头的部分，前镜头部分一样，我是安装在这个右把手。安博这一次的这个1080 Plus S 啊，它的这个西型竖环，它的大小跟它的整个螺牙，跟我这个天蝎座记录器原本定制的这个支架刚好是吻合可以使用的，所以说我就直接沿用上去了。然后我们来看最后一个部分，最后一个部分呢，就是在它的这个 GPS 的地方。GPS 的部分呢，因为它不能被金属物或是说被其他东西给干扰，所以我是把它装在车架中间侧面右边侧面这个部分。这个地方呢，侧盖装上去之后看不到，但是呢，它又可以接收到 GPS 的这个讯号。我的这个天蝎座啊，两年来都是安装在这个位置，接收讯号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所以说这一次安博的这个 GPS 讯号，我也是从那边接收进来，应该不会有什么大问题啊。那么整体而言呢，现在我们就来把它开机来测试一下吧。好，开机之后呢，可以看到它正常的这个启动了。那现在呢，这个是后镜头的部分，这个是前镜头的部分。这台1080 Plus S 啊，它的前后镜头是有分的哦，就是大家要看说明书，在记录器主机上方外侧这条线是前镜头，下方这条是后镜头，那么底下这边呢才是线控器那些的这个安装位置。在这边呢，我们可以做一些这个简单的设定，像是暂停录影，进入到这个模式选单里面等等的，都可以做一个设定跟调整。OK， 那等一下我们就是稍微先把它给装起来之后呢，我们再继续去做这些细微的设定。那现在我们就先来开始收尾吧。在经过两个多小时的安装之后呢，我们终于完成本次的这个 AD1080 Plus S 的整个上车过程了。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行车记录器目前是通电状态，因为刚我在设定它一些基本值，像是它的整个紧急录影的这个锁档的灵敏度，还有它的整个画面时间等等，基本上时间日期呢，你只要开电源，它就会自动帮你对正，蛮方便的。那么最后我的收线方式呢，前镜头跟线控器就是走这一边，在电瓶的左边这边我就把它捆扎起来，然后绕一个 S 型过来。 GPS 的部分呢，只是在继电器前面这一边，然后电源线只是在这个地方。那后镜头的讯号线呢，我是跟这个方向灯，后面的方向灯跟后面的这个刹车灯一起过来，然后接到这个主机上面。主机的后面呢，我则是贴上这个子母扣，让它可以跟我在工具盒后面贴这个子母扣呢互相连接，然后它就可以固定住，它就不会在我的车厢里面就是跳动的时候咔咔的。那也因为这样呢，我就是没有使用原厂他们附的这个果冻套，因为我要用这个子母扣。那把这个主机呢立起来还有一个好处，像 650R 19年20年的，它在泼溅到水或者你在洗车的时候，如果有时候你的水啊调得太强的话，这个底下这托盘可能会稍微有一点积水，对于主机没有防水的这个1080 Plus S 来讲呢，这样子立起来的这个安装方式啊，就可以比较避免掉这种悲剧发生。那之后呢，我们就会上路去测试，然后来看看这个1080 Plus S 它在各项表现的拍摄能力到底如何。那现在呢，我们就马上上路吧。那么在实际上路拍摄表现的部分呢， AD1080 Plus S 在日间阳光下这个拍摄画面啊，会是比较偏暖偏黄的，同时呢，在这个亮暗转换的情境之下呢，它的整个收光表现跟整个亮度的转换呢，我觉得也是相当的迅速，做得相当的不错。那在我们一般遇到阳光直射这个情境之下呢， 1080 Plus S 它的整个画面呈现呢，对抗光线的这个反应，我觉得是相当不错的。影片中呢，我们在阳光直射这个情况之下，对于路边暗部的这个车牌依然是可以辨识出来，我觉得这个就算是及格了。那在整体日间拍摄的这个表现方面呢，阳光下拍摄表现方面，我觉得1080 Plus S 它跟1080 Plus 是没有什么太大差异的，
最大差别呢，应该就是在阳光直射的这个情境之下呢，我觉得1080 Plus S 它在拍摄出来的画面表现是有比1080 Plus 来得好的。那么在阴天没有光线的这个拍摄表现下面呢，1080 Plus S 它所呈现出来的这个画面就会变得比较正常，比较没有所谓的色偏或是偏黄的问题。在这个画面截图中呢，大家可以看到招牌或是学生的制服或是车辆白色这个车漆跟日行灯等等的画面，这个变色性辨识度是相当不错，而且这个画面的颜色啊看起来是相当舒服的。所以说在阴天或是没有阳光的这个行进拍摄表现之下呢，我觉得1080 Plus S 这个颜色是还蛮讨喜的。那么在高速的这个拍摄场域呢，因为这一次我是把1080 Plus S 安装在 650R 上面，所以说我们会实际上到快速道路来做一个测试。在高速的动态拍摄下面，我觉得1080 Plus S 表现也是及格的。画面中呢，这是66快速道路，它的整个路面并不是这么的平稳，行驶起来是会有点颠簸的。再加上呢 ,650R 已经改了这个前后的避震器，所以说跳动感会比较明显。在这样的行进之间呢，这个1080 Plus S 依然是可以清楚的拍摄到周遭这个车牌或是景物。那本次的这个1080 Plus S 啊，它在整个镜头的抗震表现我是觉得相当的满意。这边呢我们现在看一下之前 650R 上面装的这个天蝎座行车记录器上面拍的画面。大家可以发现啊，其实油门不用带太多，然后呢只要正常的骑乘，前镜头就很容易有水波纹的出现。这个呢是因为 650R 它的这个通病就是右把手很容易有一个共振的发生。那么在安装上安博的 AD1080 Plus S 之后呢，这个现象被改善的非常的多。1080 Plus S 对付 650R 的这个高频震动啊，它是相当有一套的。画面中呢我们可以看到我正在超车，然后呢带下油门，这时候转速已经落到七八千转了，可是呢水波的状况却是相当的轻微。所以整体来讲呢，换上这一个1080 Plus S 之后啊，不管在高转速或是中低转速啊，整体的这个拍摄震动都被控制的相当的好。安装位置一样是在右边的把手，但是整个拍摄出来的清晰度跟抗震表现就是天差地别。那在这边呢，我们还有去做一个无灯光的这个碎石路的测试。大家可以看到在这样的一个情境之下呢，它的整个抗震能力依然是相当的不错。同时因为这个星光夜视镜的这个表现啊，整体的这个暗夜的表现看起来会变得非常的明亮。在实际肉眼所及的这个感觉呢，这个地方是伸手不见五指，可是在镜头下拍摄出来的感觉却是相当明亮清晰的。这个就是这一次1080 Plus S 的这个星光夜视镜头它表现优异的地方。接着呢，我们把场景转到夜间的市区。在夜间市区拍摄表现方面呢，我觉得 AD1080 Plus S 它整体的表现呢跟1080 Plus 是相去不远的。因为有星光级夜视镜加上大光圈的这个加持，因此啊对于夜晚市区车辆的一些灯光的这个光线的抑制还算是不错。虽然说在边边角一些锐利度上面我觉得还是有一个加强的空间，但是整体而言呢，在市区的这个夜拍表现啊其实已经算是相当的不错了。在后面灯光的这个照射之下，它依然是可以顺利的辨别出后车的车牌，还有旁边车道车辆的这个车牌。在市区夜间拍摄整体表现而言呢，有这个星光夜视镜头加持啊，依然让它有一个不错的水准表现。那么接着呢，我们把场景转到晚上无光的这个66快速道路上面来。在这个场域之中呢，星光夜视跟大光圈的这个优势就表现得一览无遗了。暗夜中的这个66快速道路呢，在这个拍摄之下 ,1080 Plus S 的拍摄之下显得格外的亮。在这种有速度呢，而且是在完全无光的这个黑夜环境之下，有这样的一个拍摄水平，我个人认为是还蛮厉害的。那另外一个呢，我觉得1080 Plus S 令我满意的地方就是它收音表现了。那我们下来听一段1080 Plus S 实际上路的这个收音表现吧。
在听完刚刚的这个收音表现之后呢，大家可以发现，不管是引擎的运转声、收放油门的时候，或者说退档的时候，甚至是刹车时候碟盘发出的这个蝉鸣声呢，1080 Plus S 都可以相当清晰的收录。同时呢，在一般行车记录器遇到我们拉腕转会破音的情况之下呢，1080 Plus S 依然可以把这个声音腕转声给清晰收录进去。对于收音表现啊，我认为1080 Plus S 是相当令我满意的。那么在最后呢，我要提一个我觉得可以改进的地方，就是在它的整个震动锁档灵敏度这个问题呢，在1080 Plus 上面就已经有提出过了，不过在1080 Plus S 上面依然是没有改善。所以说对于震动幅度更大的60来讲呢，就算把灵敏度调到最低，可是呢常常出去一趟，很多档案基本上都还被锁档进去。在这一阵子的测试之中呢，大家也看到我们的这个档案夹里面基本上 SOS 档案就占了 47GB， 是相当的惊人。因此我们可能要常常定期来清理这个震动锁档的这个档案或是格式化记忆卡，不然的话呢，我们的记忆卡很快就会被这些档案给占满了。那么我现在的做法呢，就是直接把震动锁档这个功能给关闭，以免呢60的这个震动啊，让它的这个档案很快就被震动锁档给塞满了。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实际上路跟我的应用的各项表现分享咯。 OK， 那么在经过这一阵的这个使用跟测试之后呢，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对于在安博的 AD1080 Plus S 的一个心得感想，还有我自己的一个看法。那么首先呢，这台安博的 AD1080 Plus S， 就我自己个人的看法，它是基于1080 Plus 的一个改进版本，所以说它在整个镜头的感光元件跟它的整个光学的成像等等的，基本上跟1080 Plus 是相差不大的。那换句话说，其实1080 Plus 它在整个拍摄表现啊，其实就已经相当不错。所以说这次1080 Plus S 它比较注重在的是一个产品的品质稳定性的提升，还有耐久度的这个提升。那在这一阵的这个测试里面呢、啊，这台1080 Plus S 也确实没有发生宕机、坏档或是过热等等的状况或是不良。那就我一个1080 Plus 使用一年多的这个经验来看呢，其实安博他们在这几年的一个比较新世代产品上面，它的稳定性已经变成他们很注重的一个地方。因此这一次这个1080 Plus S 就是基于1080 Plus 它的一个好品质再更加的提升。可是呢，在这边有几个地方啊，我是建议安博他们可以在下次的这个产品再做努力的。一个呢，就是他们在软体的调校上面，我觉得还是可以把镜头的一些画面啊，用软体把它调得更加的漂亮。那另外一个呢，就是主机的部分，从1080、1080 Plus 一直到1080 Plus S 呢，它的这个主机基本上都是没有跟动的。那在上次我的这个1080 Plus 的这个测试心得之中呢，我建议他们在这边可以加个防水盖，虽然主机不防水，但是至少让它的整个耐候性更好一点。不过很可惜，在1080 Plus S 这点依然是没有改善。我相信是因为他们有一些成本上的考量，或者说他们有其他的这个因素。但是就整体而言呢，它的整个硬体的设备啊，除了这个接头更换过、电容更换过之外啊，大部分跟1080 Plus 是相差不远的。也因此呢，这一次的这个机器装上车之后，我的整个上手度是非常快。那么在它的整个软体 APP 的部分，一样我是觉得重点的功能可以用，我就给它及格分数。那其他什么剪辑啊、套滤镜那些，虽然都是一些很好玩的功能，但是就我一个使用者而言，平常我真的不大会去使用这些功能。那这一次的这个1080 Plus S 啊，还是会继续在小六仔车上做一个长期的一个测试跟使用。因此啊，我对于这台 AD1080 Plus S 在小六仔上面的这个服役的状况呢，我自己也是相当的期待。而且呢，我其实是相当有信心的，因为自己目前使用的这个1080 Plus 在车上服役都相当稳定。那这一台呢，它的
品质跟安定性只会有所提升，应该不会有所降低。好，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的这个 AD1080 Plus S 一个使用分享咯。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也可以在下方询问我，那么底下也有他们安博的这个相关的网址，大家可以点进去，如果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下标购买。好，那这次的影片就这边，我们下次见，下家拜拜。